幫助練習會大會宣言，在未讀大會宣言之前，我都是要宣布今晚是來我們這個導練集會的人數。我們今晚是坐了差不多五個球場，總共有48000人出席我們今晚的集會。好，不想回憶，不想回憶，未敢忘記，未敢忘記。大會宣言，今晚我們懷著沉痛的心情來到維園6/4/19周年燭光悼念集會，點起無忘六四的燭光，讓我們高舉燭光。燭光裡面我們看到19年前六四當日遍地的鮮血和飲食的屍體。今晚的燭光裡面，我們已經看見四川大地震中無數壓在瓦礫下的死傷者，聽見痛失親人的家屬的號哭聲。對死者，我們只能夠說請安息吧，願我們生者繼續奮鬥，慰藉你們在天之靈。放下燭光，今年是北京奧運年，支聯會提出同一世界、同一人權、同一夢想、平反六四的口號。我們堅信我們的國家在經濟進步的同時，必須進行政治體制改革，落實民主、自由、人權和法治。這個是五四運動、四五天安門事件、西單民主牆、八九民運、維權運動一代又一代中國人民的奮鬥目標。可惜中共申辦奧運成功，卻沒有履行其改善人權的承諾，反而變本加厲地壓制人權，連維權人士胡佳、楊春林、陳光正和郭飛鴻批評的言論都容不下，將他們投入牢獄。令我們悲痛欲絕的四川大地震之後，海內外不分男女老幼，不分南北東西，有錢出錢，有力出力，全面救災。眾多的好人好事彰顯了我們同胞之間無私的愛心，可歌可泣，令人感動。讓我們今晚一起向無私的中國同胞致以萬分的敬意。但對於貪官污吏造成的豆腐渣工程導致師生人命傷亡，以及倒賣救災物資的卑劣行為，我們予以強烈譴責。倒塌了7000多間的教室，死難孩子的家長集體抗議，嚴正控訴，打出天災不可為、人為最可恨的口號。究竟這次地震的人命傷亡有多少是人禍造成呢？為什麼在早已有地震專家預測卻沒有任何預警，這個又是不是人禍呢？我們認為不單是人禍，其根源是一黨專政。